都自己又玩上了，一边玩自己还一边咕噜咕噜的呢。需要和我互动一下吗？哎，你去，我要够这个棍儿吗？你以为我要和你握手啊？这个，我都，你瞅这俩，那俩睡觉呢。睡嗨老大和老二。老三呢？三子，赶紧，老三在那边睡呢。嗯。敲山震虎，他们都睡觉呢，所以不能把逗猫棒弄太大动静出来。我只逗你一个玩，好不好？才看出来，你的表情和你爸很像啊，而且脸盘越长越胖，像你爸。来，给我舔舔。你过来呀。你当猫条了吧？还咬，让你舔。来，抱着。还让我跟你配合呀？你自己两个爪子抱着。哎，好的，抱着啦。我松开了啊，这么爱干净啊，寡忙的自己，你水姥姥是吧？看你姥姥，刚才还举着腿，哎，对，来，向我挥挥手，哎呦。棍儿都弯成这样了，你瞅瞅，还咬，又要咬舌，这才剩多长了？你再咬舌，那成啥了？成小刷子了。哎呀，嫌你牙口好了，脑袋胖，脑袋大，把劲儿用这上，哎呀。看你还咬啥？离你远点儿！啊，咬根儿啊，还把根儿留住啊！哎呀，碰瓷儿，这么大动静，你的哥哥姐姐都没醒。咦，你嫌你眼睛大呀？睡觉还睁一半儿啊？顶顶，颤颤就非常正经的睡觉，眼睛都闭上了。搞得杀鸡褪毛呢，来，我看毛咬下来没？别勾住爪子，会疼的啊！松开了，是不是勾住了呀？这爪子勾的，哎，松开了，勾的太紧了。咦，你要干啥？哦。换个姿势重睡呀、啊？那你睡吧，不打搅你了。洗把脸了，哟，洗一顿脸了还睡呢？还能接着睡呀、啊？我寻思你洗完脸就出门了。立刻就胖乎起来了。本来就胖，脸可大了，从小就最大。就是有点像他爸像。大脸猫。你女版偶像啊？脸圆溜溜的，看着。漂亮。吓一跳。自己玩行不行？我去忙点公务啊。虽然不是公务员。
随你处置吧，你乐意咬舌你就咬，咬舌了再换一个。